说到尾翼，布加迪 100P 后面的那个120度的 V 型尾翼也是非常具有标志性的。这种设计的初衷是免去垂直尾翼，尽量减少飞机与气流的接触面积或者气流失面，进而减小飞机的机身阻力和气动面压差所带来的诱导阻力。但如果我们绕到飞机背后仔细看的话，其实这是一个 Y 型的机翼，垂直尾翼被倒置过来了，它并没有省掉一个气动面。事实上，布加迪完全不需要它，通过巧妙的混合操纵布线， V 型机尾的两个气动面足以完成升降舵和偏航尾舵的任务。这样也许会让飞机更好看一些，但是假设布加迪真的这样做了，会对飞机的性能有任何提高吗？答案也是否定的。NASA 曾经对这种设计系统的研究测试后发现，如果要让简化的 V 型尾翼完成普通十字尾翼的功能，那么它的气动面面积必须增大，直到气动失面面积完全等同于简化前的面积。有可能布加迪和德蒙吉当时并不知道这个面积理论，但今天站在上帝视角来看，布加迪 100P 这个 Y 型尾翼真的是毫无必要。在我看来，这是它设计最多余的地方。今天一些小型私人飞机和军用无人机也采用了 V 型尾翼，但这并非是为了减少阻力，而是为了在机身背部安装外置发动机，避免尾部高温喷流所做出的设计让步，仅此而已。话虽如此，布加迪 100P 在今天依然能够这么吸引眼球，其实也多亏了这个奇特的尾翼。